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北美枪友频道，我是小鱼。今天呢，为大家介绍一款在小口径步枪界非常受欢迎的一个型号 CZ457。这把枪呢是以性价比和精准度非常高，质量做工也非常不错，升级改装空间也非常大，非常适合打靶、小型动物狩猎，甚至呢你可以用它去参加一些入门的射击比赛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们主要详细介绍它的特点、不同版本、优缺点，并且我还会展示我上次打靶的结果，让大家看一看它的表现具体如何。CZ457呢是 CZ 公司在2018年推出的改进版本，它的前身呢是 CZ455，更早的版本呢是 CZ452。它相比较 CZ455呢，主要是优化了枪的机栓。扳机，还有保险，还有枪托，主要是增加了精准度和舒适度。这把枪呢有3种口径，22 Long Rifle、22 Mag 和17 HMR。这把枪非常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枪管是可以更换的，只需要2个螺丝，你就可以更换到其他不同的口径，非常方便。我这把枪买的时候呢，当时是 Varmint 版本，也就是偏北美风格的木质枪托，加粗的枪管，而且是呢口径是22 Mag 的。后来用途比较少，我更想要一个22 Long Rifle 的可以用来打猎的比较轻的版本，所以说我把那木质枪托呢就变成了一个合成枪托，然后也换了一个比较重量比较轻，然后偏细的枪管，这样整个枪的总体重量就下来了，非常适合携带。然后这把枪呢还有其他的版本，比如说 American， 然后特点呢也就是木质枪托，然后它的枪管呢是24英寸的。还有一个版本呢是 Lux， 它的最大特点呢是它枪管上自带了铁苗。然后呢它的木质枪托呢是偏欧洲风格的，是跟那个北美风格稍微有一点区别。还有一个版本呢是叫 At1， 它的枪托呢是采用的 Boyet 的可调整的枪托，这里可以调整高度，然后这里呢可以调整长度。它还有一个版本呢是 Pro Varmint 版本，它的枪托呢更是适合射击比赛。还有一个版本呢是入门版本，最便宜的，是 Synthetic 版本，也就是基本上我这个枪现在已经变得就是 Synthetic 的版本出厂设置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把枪的枪栓，相比上一代呢，它主要是进行了一些优化设计，操作更顺滑。而且呢，它的抬起角呢，从90度降到60度，这样呢，如果你的那个瞄准镜比较大，就不会容易挡到。然后在那个枪机栓这后面有一个红点儿，它代表了装帧的状态，非常方便你去查看是否处于激发的状态。枪管呢是冷锻造工艺，提高了精度和耐用性。然后这里呢增加了螺纹，方便安装消音器。像呢我刚才提到了这个枪管是可以拆卸的，只需要2根螺丝，你可以更换成其他的口径，非常方便。然后这把枪的扳机呢是可调的，出厂默认呢大概是3磅左右，然后你可以调从不到2磅到3磅多一点。所以说，你可以根据你的喜好调整不同的扳机力度，提高你的射击体验。这把枪呢，我上面配备了一个 Vortex Diamondback 的瞄准镜，它的是6到24倍。瞄准镜的镜管呢是30毫米的，然后镜片呢是50毫米的。瞄准镜的底座呢是 MDT 的20 MOA 的。然后这里呢两边是安装了 Vortex 的镜片挡板。非常方便，射击的时候只要弹开就好了，不用的时候呢直接关上，这样防止呢镜片进灰。然后我这里还安装了一个方便快速调整倍数的旋转扳手。保险呢就跟大部分的现代步枪差不多，往前推呢你会看见一个红点，然后它是处于可以激发状态，这里是白色的呢就是安全状态。这把枪呢，自带呢，出厂呢是配的是5发子弹的弹夹，但是如果你想参加一些入门的射击比赛，你一般是需要额外购买10发的弹夹，需要2个。我们说一下这把枪的优缺点。
第一呢是精准度非常高，你不需要任何改装升级，只需要在原厂状态下你就可以打出非常好的弹着分布。第二呢是它的质量做工非常好，CZ 呢在小口径步枪圈里呢是非常有口碑的，然后它的做工呢也肯定是高于同价位的竞争对手。第三点呢就是它的扳机可调，可以适应不同的设计需求。第四点呢是它的枪管呢就可以用户可以进行自行更换，像我呢是从22 Mag 变成了22 Long Rifle 进行打靶训练。最后一点呢，就是它的那个优化了扳机，然后操作非常流畅。它同价位呢，比如说 Ruger American Rimfire 栓动式步枪和 Tikka 的 T1X，它的价格大概是在中间，然后它的精准度其实是非常好的，质量也比Ruger American 要高很多，但是其实就比它贵几十块钱。我建议大家是选择CZ457作为一个入门的小口径步枪。这把枪呢，将来我可能有一些升级和改装的计划，比如说它的扳机，现在目前呢是2到3磅，但是我想更低，有可能会选择升级Timney 的扳机套件，大概300到400多加元，非常适合比赛。像我呢，可能觉得原厂的扳机行程什么的都还好，所以我更加倾向选择呢，只是购买 Udave 的扳机弹簧进行升级，10几块钱、20块钱就可以解决。枪托呢，我打算升级到MDT 的合成枪托，主要是想要一个在脸颊这里可以升级高度，然后这里可以升级长度，然后呢就不需要安装这样的东西去提高它的高度，用起来其实还是不太方便。枪管方面呢，我可能在将来也会想选择一个性价比比较高的品牌进行升级，进行参加一些射击比赛。接下来我给大家展示一下上次我去打靶的结果，让大家看一看它的表现具体如何。像这个呢，就是50码，大概50米5发子弹测试的 group， 大概呢基本上就是一个孔洞，然后大概也就0.2英寸的 group。然后这两个呢是100码大概100米距离的5发子弹的group， 大概呢有1英寸。然后呢这个是75米距离，我子弹都是用的 RWS Rifle Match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把枪的原厂出厂状态呢，你就可以打出非常好的弹着分布，不管是50米，还是100米，还是75米，不管是打猎还是参加一些入门的射击比赛，是足够用了。好了，最后我给大家总结一下，其实呢，这把枪我非常推荐大家购买入手，不管是作为打靶训练小型动物的狩猎，甚至你可以用它去参加一些入门的射击比赛，都是非常棒的选择。不管是精准度还是质量做工，甚至它的可玩性也非常高，CZ457绝对是一个非常棒的选择。当然呢，如果你觉得它的价格还是有点偏高，你可以选择它的同价位呢，比如说 Ruger American 稍微便宜几十块钱。如果你想要更高的要求，你可以选择 Tikka 的 T1X， 精准度稍微会提高一点点。今天呢，有关 CZ457评测视频呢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对这把步枪非常感兴趣，欢迎大家评论留言，也不要忘记点赞订阅北美枪友频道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。